下来呢，让我们来看看台中市新光国小的赵正安、刘子金、黄月珍、陈轩云、蔡庭云同学，还有他们的故事。一幅在手，怕黑去走走。欢迎台中市新光国小的同学们上台。说起这个故事，接下来我们从感受开始跟大家说起这个故事。一开始我们想不到身边需要解决的问题，想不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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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所以我们决定绕校园一圈，找找看平常没注意到的问题，并且记录下来。绕完校园一圈后，我们发现水沟盖很臭，会绊倒人，地上有很多垃圾、狗大便和烟蒂，空气污染，阴暗的角落都非常阴暗。在学校里，我们发现有很多阴暗的角落，像是平台下方、楼梯下方、柱子旁边等都非常阴暗。这让我们知道学校有很多阴暗的角落。晚上全世界都很暗，晚上醒来家里也很暗，使我们害怕，所以我们决定解决怕黑的问题。决定好怕黑的主题后，我们开始进入想象如何解决怕黑的问题。我们想到的办法：一、携带手电筒；二、报警处理；三、去热闹的地方；四、放轻松；五、家人陪同；六、收陷阱；七、装监视器等等。但是家人不可能每天都陪同我们，我们也不可能每天都去拜拜。拿手电筒能照明黑暗的地方，护身符可以保护自己，让我们觉得安心。最后我们决定做一个会发光又让我们安心的护身符。我们开始动手做我们自己的护身符。这是我们的设计图。我们开始制作专属于自己心目中最让自己安心的护身符。我们也有考虑到大小、材质以及 LED 灯所在的位置。所以我们开始讨论出有卖这些材料以及有卖这些材料的地方，有五金行和书局。而且我们知道只需要花20分钟内就能抵达，于是我们马上出发。很不巧的，当天正在下雨，我们的头发和鞋子都湿了。来到五金行买 LED 灯，又来到书局买布和棉花，结果这一趟超出我们原本想好的时间，花了我们2个多小时，但还好材料大都买齐了。事情还没结束，我们开始测量护身符的大小，并将布剪下，接着利用针线把布缝起来，最后留一个小孔塞棉花以及 LED 灯。我们终于完成了自己独一无二的护身符。我们回家测试3天后，发现在黑暗的地方挂上护身符，会觉得比较不会害怕。完成后，我们向学校其他同学分享我们的方法，接着大家一起来看我们分享的影片吧。右手。
觉得啊，在整个整段的这个挑战过程当中，你们哎，你们要去哪里啊？来来来，在整段这个挑战过程当中，你们印象最深刻的一个部分是什么？制作 LED 灯。制作 LED 灯，你们平常在你们有什么美劳课吗？美劳课有在教这个？这是老师教的吗？我们自己想出来。自己想出来的。那怎么样把这个灯装到这个你们做的偶上面，做到这个你们的护身符上面？这是谁教你们的？嗯，你们有自己共同讨论吗？都没有讨论，自己做自己的。或是你们自己平常在讨论的时候有没有吵架？有没有意见不合的时候？都没有。有没有？你有？没有？没有。哇，这真的是个很和谐的学校。可是我记得你们刚哦，你们那是不同分校，对不对？刚压保特瓶的那不是你们学校，对不对？那个学校的就比较紧张一点，怒气。你们就是一个很平和的学校，对不对？很好，很好，来秀一下你们自己的这个吧，自己做的护身符给大家看。哇，有没有看到？有了这个护身符，大家心里就不害怕了，对不对？好，谢谢我们星光国小的同学，来也欢迎我们的辅导员来看。哆啦 A 梦哥哥，好，再次谢谢台湾希望小学星光国小的同学们。